大家好，我是 Brandon， 今天带大家来奥迪的 4S 店探店了，一起来看看有什么宝贝吧。如果大家喜欢的话，记得点赞、订阅和转发哦。那么一进到店呢，最引人注目的就是这辆奥迪的 R8了。奥迪 R8具有一个赛车的外观设计，动感锐利的车身线条，细微之处无不彰显出浓烈的赛道之美。其肩线及明显的阴影边缘，凸显了跑车运动特征和精湛的工艺。棱角分明的前脸式设计是全新奥迪 Sport 车型的设计精髓，其犀利明晰的线条不仅提升了整体的感官印象，同时也诠释了奥迪 Sport 家族精湛工艺的科技杰作。固定后翼天衣无缝地为其演绎空气动力学，高速行驶时提供出色的下压力，高速驾驶时后翼会发出 R8 专属的轰鸣声。其空气动力学车身设计灵感来自富有传奇的奥迪 R18 车型。作为超跑车型，标配了奥迪 LED 激光大灯，这也是整个奥迪产品系列中首创最新灯光科技。当时速达到60公里每小时时，4速高功率激光二极管将切换至激光大灯模式，并提供更强有力的照明射程，确保您与他人在行车过程中时刻相互可见。此外，远近光调节、激光大灯、日间行驶灯及动态转向灯均融合了最新的 LED 科技。奥迪 R8 配备的后尾灯带有动态转向灯，呼应的尾部设计展现出一致的整体观感印象。从汽车的后部视角看，后尾灯的设计采用整体融合式，与后部空气进气口交相呼应，彰显出浑然一体的精湛工艺。奥迪车身框架结构部分材料初次应用碳纤维，高强度的铝合金结构因更高的刚度和更低的重量优势明显。独立承载的截面及空心铸造的结构可减少车身重量。奥迪 R8 搭配了 5.2 V10 高转发动机，它是拥有超过100年历史的奥迪发动机，最大马力为610匹，而且0到100加速度仅需3.2秒。干式油底壳润滑系统，即使在高横向加速度的情况下，依旧能让你感受大功率、超灵活的驾乘体验。7速双离合变速箱可在分秒间完成换挡变换，几乎不会有任何动力损失。当转换到低档位，并搭配奥迪驾驶模式选项的舒适模式时，自由车笼转动模式启动，可有效地降低油耗。当加速踏板松开或制动时，离合器打开，离合器盘保持自由转动。全新的虚拟驾驶舱，当你进入奥迪 R8， 你就是一名赛车驾驶者。全新的虚拟驾驶舱将一切以你为中心，严格遵循人体工程学要求，操作逻辑简洁而直观，并全方位体现了全新奥迪 R8 与赛车运动的渊源。驾驶者置身其中，方可尽享操纵自如的驾驭激情。那么我们坐进这驾驶舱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一眼望去呢，就是一个十分运动的方向盘。它的 Engine Start 在这个位置，奥迪很经典的启动模式，像驾驶一个太空飞船一样在这里启动。然后这边呢就是驾驶模式的切换，然后上面其实这些都已经是奥迪现在车型的标配了。2个换挡的拨片，它十分的轻巧。很小，但是手感其实也不错的。然后这边就是一些很日常的转向灯啊、雨刮啊，每辆车都有了。然后这个虚拟驾驶舱呢是在这里调节。这辆车一个很有趣的地方，应该是奥迪新的家族设计，它其实中控是没有显示屏的，跟 TTRS 啊其实是一样的。中控没有屏幕呢，对于驾驶员来说就不需要分神去操控中控其他东西，只需要专注于路面和面前这块屏幕，增加了驾驶的乐趣。那么我们可以看到这边调空调的地方，这里十分具有科技感，而且它这些凸出来的设计呢，又给人感觉一种机械的感觉。用起来呢，它的手感呢，阻尼感十分的强，十分顺滑，品成了奥迪一贯豪华车的风格。那么再看到下面这个地方其实是非常深的，这里其实可以摆一辆手机，具有无线充电的功能，然后2个 USB 切口，一个 AUX 接口，然后还有一个12伏的电源，也算是现在车里的标配了。
那么再看到这边呢，这个储物槽其实就是2个杯架而已，里面是没有更深的一个储物空间的，所以其实这辆车并没有很大储物空间。我们看到后面这里呢，其实是一个放 CD， 然后2个插 SD 卡的，后面可能可以摆一些女士的小包吧，然后在后面就是庞大的发动机舱了，所以这辆车整体的储物空间其实非常小。现在在我面前这一辆就是奥迪还没有上市的全新 RS Q8。那么之前我们拍过的 Q8 系列是采用 V6 涡轮发动机，而这一辆呢是采用 V8 双涡轮发动机，同时搭载了 48V 轻混系统，能进行更好的动能回收以及更快速的起步响应。那么我们就来带大家来看一下这辆车吧。最大马力600匹，峰值扭矩达到了800牛米，搭配8速自动变速箱。Quattro 全时4驱系统，而它作为奥迪有史以来最快的 SUV， 0到100加速只需要3.8秒，最高时速可达305公里每小时。它的速度同保时捷卡宴、梅赛德斯 AMG SUV、宝马 X5 和 X6 以及阿法罗密欧的 SUV 车型一样快，并且超越了玛莎拉蒂的 Levante。RS Q8 作为 2.3 吨的大型车，具有420毫米前转子和10活塞卡钳的强大制动力。相比普通版奥迪 Q8， 奥迪 RS Q8 增强了它的视觉冲击力，采用了一对10毫米宽的前翼子板和5毫米宽的后翼子板。22寸是 Q8 的标配，但是 RS Q8 带有23寸的轮毂。除了一组延伸的下纵梁，一个重新成型的后扩散器和一个产生额外下压力的 RS 扰流板，用于高速公路上以澳大利亚法定限制的3倍续航。RS Q8 还有一对运动的商标椭圆形排气口，高度可调节90毫米的空气悬架，下坡控制装置赋予它超强的越野能力。如果 RS Q8 驾驶员想要冒险越野，RS Q8 可以将其车身提升多达60毫米，以进行越野工作，还可以将其降低40毫米，以获得更好的空气动力学和更少的侧倾。好，那么我们现在进到来这辆 RS Q8 来看一下它的内饰啊。那么和普通的 Q8 不一样，那么我们一坐进来，映入眼帘的呢就是这个平底的赛车式方向盘，下面还有一个 RS 的标。和普通的 Q8 不一样 ，RS Q8 在这个虚拟仪表舱内还增加了一个赛道模式，我们点进来看一下。甚至这里还还原了像 GT3 一样的赛车式仪表盘，这样就会有一个十分激进的一个驾驶系统，让你开车起来的话也像非常快的驾驶。之前我们也看过 Q8 的内饰，和 Q8 不一样，这辆 RS Q8 呢是很多地方带有 Alcantara 的包裹，比如像方向盘这个换挡的挡把。还有后面这里一个中央扶手箱后面的位置，然后一样的其实就是这2个显示屏，然后还有这个非常容易收集指纹的钢琴烤漆面。跟 Q8 一样的，这里也采用了一个4驱分体空调，看上去是连在一起的，但其实不是，中间它可以自由的左右移动。跟 Q8 不一样，这里采用了 Nappa 真皮包裹的 dashboard。然后下面这里也采用了很多碳纤维的装饰，像中央扶手箱的下面，还有副驾驶手套箱的上面，然后还有一些小门板啊之类的装饰也是采用了碳纤维。然后这辆车标配了一个 B&O 音响，这是在 Q8 上面是需要选配的。那么这辆车上还有一些小细节啊，大家可以留意一下，像这个安全带的缝边是有红线的，看星星。那么带大家看完这2台比较具有代表性的车之后，我们的奥迪之行也就暂时告一段落了。其实这里还有很多 RS、S 的车型，下一次可以带大家再来一探究竟。我是撸车小分队的 Brandon， 下期节目再和大家再见了，记得点赞、订阅和关注哦，谢谢，拜拜。